晚上好，孩子们，今天来拆3个3丽鸥的小盲盒吧。你又来了。因为主播狗手的趋势比较明显，所以这回我买的就都是狗狗的，2个大耳狗和1个帕恰狗的。先看大耳狗的这个吧，这个按理说我是不会买的，但是它池子里的人实在是太好看了，我对狗哥感觉一般，但是狗哥它的亲戚们长得真的是一个赛一个的好看啊，但是我记不住他们的名字，咱们按代号叫他们。我想要小棕2个，小黄2个，撅撅嘴2个，这个眯眯眼儿也要1个，所以除了狗哥本体，完了，我又这么许愿了，完了，我最想要这4个小棕小黄啊，他们叫什么我真的不知道，有一个叫摩卡吧，什么都是饮料的名字，什么卡布奇诺、摩卡。给你倒一杯卡布奇诺。是谁？是谁呢？我就说我许愿的方式错了，最普通的狗哥啊，它这个是个小别针儿哦，我还以为是小挂件呢。虽然长得也很萌啊，但是有了对比之后，你就显得太普通了。我许愿许错了，怪我。下一个我肯定能出这4个之一。来，不是还是白色的啊？不是那4个，谁？撅撅嘴，可以，是他们家的小贝儿啊，小被子。我知道是哪一嘴啊，就是一时间没想起来他嘴里这玩意儿叫什么，不知道有啥用，真的以为是挂链，这要是挂链吧，还能挂在包上。这别在包上。对，只拿了1个帕恰狗的，因为我对帕恰狗感情确实不是很深，但是这一款做的好看，每一个都挺好看的，也是8款，这边是这4位，这边是这4位。其实我最想要的是睡觉这个，是哪个？是不是我的睡觉帕恰？是，而且它这个材质是植绒的，看上去高级一些。而且颜色不是很实，是淡淡的黑色、淡淡的红色、淡淡的黄色，有一种3丽鸥梦盒的感觉。小脚、小爪爪，妈耶，这是我没有想到的。我有点 get 到帕恰狗的萌点了，阳光运动大男孩，而且爱睡觉 ，I like。然后还有最后一个是那个店里注册新会员送一个小挂链，然后我就用我的另一个手机号注册了一个会员，哎，也是一个小狗哥的小牌牌罢了。后面又有一个经典的不得转售，很岁月静好啊，很春天，有点白雪公主那个味儿了，就是小鸟啊都来找他说话。好的，大家，那我们今天的3丽鸥拆拆分享到这里就结束吧，拜拜大家，我们有缘下次再见。